大小随我便。接下来呢，我们要来制作的专案呢，是利用可变电阻呢，来调整角色的大小。连接方式。好，那在这里的话呢，我们使用到的是 A0。好，那所以呢，在这边我们就是 G 对 G，V 对 V，S 对 S， 好，把它连接起来。程式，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进行程式的制作哈。那在这里，首先呢，我们先把角位 A0 呢设为是 input， 好，那之后我们做重复执行，好，那将这个大小设定为好它的这个值，好，那在这边的话，各位同学可能看到这边有一个除法，好。那这里的话是除以 10.23， 那各位同学可能会觉得非常奇怪，为什么是 10.23 齁，那最主要是因为我们使用到的这个 A0 齁，它是属于这个类比的输入，好，那类比输入的值呢是介在0跟1023之间，好，所以呢这个角位呢 A0 的值除以1023的话，会使得这个大小设定呢是介于这个0到100之间。好，那这个的话就可以看到，我们如果是把它设定成小猫咪的一个大小，好，它就会在小猫咪会变得非常小，甚至不见，然后或者是它原来的这个大小。好，那各位同学呢也可以去做一个小小的一个延伸啦齁，当然就是说如果你想要这个小猫咪变成它的大小是在0跟200齁 ,200% 之间齁，变原来的两倍的时候，那事实上我们可以去将这个值齁做一个变动。好，那各位同学可以试试看，那如果我们去修改这个值之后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变化。接下来呢，我们来进行程式设计的部分。好，那在这边的话，各位同学，我们就先拉出来当绿旗被点击的时候。好，那在这里呢，我们的可变电阻呢是连接到这个 A0。好，所以我们在这边更多积木的部分。好，我们在角位的地方找到 A0。好，那在这里的话呢，它是属于一个input 的一个装置，是一个输入的装置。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希望小猫咪的大小随着这个可变电阻的一个值的改变呢而变大变小。好，那在这边的话呢，我们一样的，好，我们就拉出这个重复无限次。好，那在这边的话呢，我们在外观这边呢，它这边有一个作为做这个大小设定的部分。好，那在这边的话呢，我们找到这个尺寸设定为100%。好，那这里的话，我们把这个它的这个值的这个变化呢带进去。好，那它的值呢基本上呢，好，我们在这边的话是取这个好类比角位的这个值，好，那除以多少呢，除以 10.23。 好，那我们把这样的一个积木呢拉进去。好，那这样子的话呢，我们就完成了这个程式设计的部分。好，那接下来我们来进行测试哈。好，那首先的话，我们先点击一下这个绿旗。好，点击一下绿旗之后呢，我们来做一个大小的一个改变。好，那我们就转动，好，就放大跟缩小。好，来，那各位同学的话就可以试试看。